这个有吧？好可爱！这个有，这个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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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有吧？好可爱！这个有，这个
就是这样。加列鲁真的哎，太罪恶了啦！哇哇，我们真的不能吃，我们真的不行吃。有有有爱上我的感觉吗？中了，中了。配对成功，所以我可以拉烟进去。是我觉得 Yumi 可以，你要换人了是不是？ Yumi 来一个。对啦， Yumi 你要考虑的，你要考虑。中了吧？好吃吗？好好吃。加上炼乳好，好 match 哦，它的味道好香哦。好 match 耶！他总是不留下电话号码。放送他回家。既然这样子哦，其实他除了甜饼，这个没有吃过这样的饼，真的没有吃过。这样不错吧？而且我还有提供一个咸的，那个这个是泰国那个总店那边没有，是我们台湾特别设计出来的。它是一个咸蛋黄蜜糖吐司，好酷，很好吃。所以你在吃甜点之后，你也可以吃一点咸的这样子。哎，很完美哎。而且它这个是丹麦吐司哦，有先烤过。我很建议不错吧，不错。后面行程都取消。对，就是我也觉得。就可以吃到宵夜了嘛？对呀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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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宪哥尝尝看，这个就中，这就融化，这个就可以，超大块的，太大块，你是想把它噎死啊？超大块的，哦，那是蛋黄吗？面包还是热的啦，热的，小心小心小心烫，小心烫。不是宪哥，这是我的对象，不是我今天要跟他出去，要掉下去，哦要掉下去，天哪，请你站这边，谢谢，酥酥的，过来，看什么？站这边，在这边，这个酱是什么？这个是咸蛋黄了，如果你觉得不够的话，上面还可以再这样子，很赞啊，光看就很疗愈了耶。完全大众，就是有点那种港式流沙包，太好吃了。这个是那个他们那个用伯爵茶冲泡哈，然后加了那个泰国来的那个青柠叶，还有新鲜的柠檬。哇塞，好洋气哦！因为它是那个渐层的啦，所以要搅一搅哦，会更漂亮。泰国开到台北有种哎，叫什么奇娃天堂乐园哦，天哪！就窝在里面不出门了啦。